以撒年老，目睭昏花，袂当看见，就叫了大汉后生以扫来，讲：我是以扫讲，我伫遮里。伊讲：我如今年老，毋知影倒一天死。即马摕你的气概，就是贱人甲强往田野去为我拍蜡，将我所爱做成美味，摕来互我食，互我伫未死之前甲你祝福。以撒对后生以扫讲话，利百加也听到了。以扫往田野去拍蜡，要得野味带来。利百加就对伊后生雅各讲：我听到恁老爸对恁哥哥以扫讲，你去甲野兽带来，做成美味，互我食，我好伫未死之前，伫耶和华面前甲你祝福。现在我是你爱照着我所吩咐你的，听从我的话。你甲羊群里去，甲我摕2只白山羊羔来。我便照着恁老爸所爱的，甲伊做成美味。你摕甲你老爸兄弟，互伊食，互伊伫未死之前，甲你祝福。雅各对母亲利百加讲：我哥哥以扫规身躯是有毛的，我身躯是筋骨的。即使阮老爸望着我，必以我为欺负人的，我必招咒诅，未得祝福。伊母亲对伊讲：我是你招的咒诅归伫我身躯顶，你只管听我的话，去甲羊羔甲我摕来。伊便去摕来，交互因母亲。伊母亲就照因老爸所爱的做成美味。利百加搁甲厝内所存大汉后生以扫上好的衣服，互伊细汉后生雅各穿上，搁用山羊羔皮包伫雅各的手上，甲颔棍的光骨处，就甲所做的美味甲饼交伫伊后生雅各的手内。雅各甲因老爸迄边讲：我老爸，伊讲：我伫遮里，我伫你是谁？雅各对因老爸讲：我是你的长子以扫，我已照你所吩咐我会行了，请起来坐咧，食我的野味，好互我祝福。以撒对伊后生讲：我是你如何坐得遮尔紧呢？伊讲：因为耶和华你的上帝，互我拄着好机会得到的。以撒对雅各讲：我是你进前来，我望望你，知影你真正是我的后生以扫，毋是？雅各就爱见因老爸以撒。以撒望着伊，讲：声音是雅各的声音，手却是以扫的手。以撒就辨不出伊来，因为伊手上有毛，像因哥哥以扫的手同款，就甲伊祝福。佮讲：你真是我后生以扫吗？伊讲：我是。以撒讲：你赐互我，我好食我后生的野味，甲你祝福。雅各就赐互伊，伊便食了，佮摕酒互伊，伊也啉了。伊的老爸以撒对伊讲：我是你上前来，甲我亲嘴。伊的老爸以撒对伊讲：我是你上前来，甲我亲嘴。伊就上前甲老爸亲嘴，因老爸一片伊衣服上的香气，就甲伊祝福，讲：我日夜的香气，如同耶和华赐福之田地的香气同款。愿上帝赐你天顶的甘露，地上的肥土，并真侪五谷新酒。愿侪民侍奉你，多国跪拜你。愿你做你兄弟的主，你母亲的后生向你跪拜。凡咒诅你的，愿伊受咒诅；为你祝福的，愿伊蒙福。以撒为雅各祝福完毕，雅各为因老爸迄边接出来，因哥哥以扫
正拍拉倒转来，也做了米米，摕来互伊老爸讲，请老爸起来食你后生的野味，好甲我祝福。伊老爸以撒对伊讲：“你是谁？”伊讲：“我是你长子以扫。”以撒大震惊，讲：“你未来之星是谁得了野味，摕来互我呢？我已经食了，为伊祝福，伊将来也必蒙福。”以扫听了因老爸的话，就放声痛哭，讲：“我爸啊，求你也为我祝福。”以撒讲：“恁兄弟已经用诡计来将你的福运夺去了。”以撒讲：“伊名雅各，岂毋是正对吗？因为伊欺骗了我2摆，伊以前夺了我长子的名分，你看，即马又过来夺我的福分。”以扫佫讲：“你无留下为我通祝福的吗？”以撒回答以扫讲：“我已立伊为你的主，互伊的兄弟拢互伊做仆人，并赐伊5谷新酒，可以永生。我儿，即马我会当阁为你做啥物呢？”以扫对老爸讲：“爸啊，你只有同款的通祝的福吗？我爸啊，求你也为我祝福。”以扫就放声而哭。伊老爸以撒讲：“地上的肥土必为你所夺，天顶的甘露也为你所得。你必挖过刀剑度日，也必侍奉你的兄弟。甲你强盛的时阵，必为你的肩胛头顶捻开伊的担。”以扫因为因老爸甲雅各祝的福，就怨恨雅各，心内讲：“为我老爸居丧的日子近了，到迄个时阵，我要杀我的兄弟雅各。”有人甲利百加的大汉后生以扫的话讲互利百加，伊就打发人去，叫了伊细汉后生雅各来，对伊讲：“恁哥哥以扫想要杀你，报仇雪恨。即马我儿，你爱听我的话，起来，逃往哈兰，我哥哥拉班迄边去。当伊住一寡日子，直等甲恁哥哥的怒气消了。恁哥哥向你消了怒气，袂记你向伊所做的事，我便打发人去甲你为迄边带倒来。为什么一日上恁的2个人呢？”利百加对以撒讲：“我因这个可怜的女子，连性命拢压还了。媳妇雅各也娶可怜的女子为妻，像这个同款，我活咧还阁有啥物益处呢？”